小时候就常常听到，但是一直都没有机会来过，所以今天我就要来看看有什么，应该会有皇上吧。哦，有很大的王室，听说有两个王室。我没有想到它是一个在市中心的蝴蝶园，我以为会在山区。加上园区外野生的蝴蝶，我觉得应该更好看。大白斑蝶真的很多，是因为可能啦，越冬的关系，所以它现在春天出来就比较小一点，不过颜色还是超漂亮的。这是一只公的，发现王室里面的母蝶了，这只就蛮大的，可以看一下我的手跟它的比例。巨大的母蝶，居然飞出去了！它飞到外面了。
近是蝴蝶园的收获，有看到公的黄裳跟母的黄裳，还有一大堆的大白斑蝶啊，然后还有枯叶蝶啊什么的，就是还不错还不错，就是大家有空可以来这边走走，可以看到宝玉类的超大鸟翼蝶，台湾本岛的鸟翼蝶。